它压下去会比较刺激一点哦，会痛你要跟我讲，好不好？对。然后等一下完全放松哦，完全放松。还 OK 吗？ OK。好，再来后面。这里。哎，讲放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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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有没有感觉腰椎被推回去？哦。好，帮你放松一下。很酸哦。来，嘴巴张开。没错，很好，吐气。再来吐气。